孩子咳嗽一定要注意忌口。孩子如果长期咳嗽、反复咳嗽，其实在中医看来，养大于治。我们中医常说的是3分靠治，7分靠养，所以注意饮食成为控制孩子咳嗽、治愈孩子咳嗽必不可少的一个关键因素。家长朋友一定要注意，第一点就是给孩子少吃寒凉的，像水果那种偏寒性的食物是不能吃的，因为小朋友脾胃发育不完善，脾阳比较虚弱，如果吃了太多寒性的东西的话，会损伤脾阳，导致抵抗力偏差，容易形成反复感冒、反复咳嗽。第二点，海鲜和发物尽量不能吃。咳嗽的时候，如果吃发物、吃海鲜的话，容易诱发咳嗽加重，导致咳嗽咳痰，咳嗽千言难愈。第三点，我们咳嗽的孩子千万不能吃太多油腻的东西，像一些油炸食品都是偏油腻、难以消化的，这些都是容易生热生痰的。所以咳嗽反复有痰的孩子，如果吃这个东西的话，痰就化不掉，就形成喉咙那里始终卡了有个痰，咳嗽根本好不了。第四点就是甜食，孩子一定要少吃蛋糕，吃偏甜的食物，是属于滋腻制品，容易生痰生湿。吃一些五谷杂粮，吃一些容易消化吸收的，有助于孩子去化这个痰。